日检测有人咧问讲，咱拢知影圣诞节到抬杠到底伊的目的是为着甚物？吼？因为咱知影耶稣已经来啊，所以毋是讲毋知什么阵要来，咧听候，就像耶稣咧讲真侪遮个譬喻吼，讲亲像10个在色女安尼，听候新郎要来啊，咱已经圣诞节拢明明记伫遐。咱嘛拢备办各团队拢咧练习圣歌队咧练习即个圣诞的诗歌吼。咱教会准备各种的庆典的节目报佳音主持都要演戏这拢已经款便便即个抬杠到底有啥物意义？咱对今仔日的主题，甲咱讲拯救的应允，这应允是还袂。进程还袂到成功的、公平的。上帝安怎应允咱？上帝安怎实现？世间人安怎蒙恩？是咱今仔日伫这大工节节期所学习的。今早咱小等的要来复习吼。这个主题讲拯救的应允，世人蒙恩。咱通知影讲，咱的主耶稣来到这个世间，世间人足多的期待吼。仰望听候是安怎？主耶稣的降生对世间人遐尔重要，咱来一直庆祝2000冬这个庆祝敢无够吗？这个是咱对一个小小的安尼无清楚疑问，产生一个信仰的反省。主耶稣来到世间的意义，就亲像咱拄则读的圣经节。上帝拯救的应允，伊有承诺吼，毋是讲无做怎袂记的，是承诺佮履行的，甲成就落，甲应允落，甲实现落。当然，上帝应允甲实现，有真侪人听到应允真期待，有真侪人听到实现，因有煞无相信。就亲像主耶稣伊当时出世的时阵，所看见迄个社会的结果甲现象，总是咱看伫旧约米迦书5章2节，所互咱迄个应允是清楚明白去肯定的。讲以法他地区的伯利恒你伫这犹大宗族中虽然是微细，毋过有一位对你出来，为我治理以色列。伊的君权对古早对上起头就有。即个圣经节有2个重点，第一就是讲有伫迄个宗族中上微细，伫即个伯利恒要出一位为着我来治理以色列。第二句话搁较会当证明讲伊的时间毋是突然间偶然发生的，是对古早对起头就有。伯利恒以法他是同一个所在称呼啦吼，是微小的所在，是大笔的故乡，是耶稣出生的所在，是上顶非常的丰富的意义吼。这个地区的名，这个种族的这个排行吼，都已经印证讲耶稣的降生已经超过一般的人在期待的迄个看法。耶稣真正是微微降生吼。当然，伊讲伊的家系世系会当追溯到永远，这是一个表示永远的应允甲承诺。第句是讲伊的君权对古早对第一起头就有。第二，耶稣来到世界的意义是，咱世间人拢蒙恩的记号，因为伊有承诺甲履行，伊带来改变，哥林多后书1章18到19节讲，自从耶稣基督来到这世上，天国的好消息就传开，属天的新约就不断发生，这是伊带来改变。咱拄则有读到哥林多后书1章18到12节吼，这段经文讲上帝是信实的，我对恁答应的话就毋是连边，是是连边，毋是。咱知影讲是甲毋是，定来会反来反倒，因为无甲确定嘛吼。但是伊伫即个所在，甲咱用迄个足白话甲咱讲，因为
希腊提摩太，甲我传互恁迄位上帝的囝耶稣基督，并毋是连比斯，连比毋是起起落落。伫耶稣基督只有是，肯定搁再肯定，提醒搁再提醒，印证搁再印证。当第二是蒙恩的记号，伫拄则咱读的1章20节，搁保罗伊讲的确信，伊甲即段主的应允、主的即个救恩的即个宣告，伊用伊的话来做确定，是即段经节。20节讲，上帝一切应允伫耶稣基督拢成做是，所以咱才通过伊讲阿门。所以即位咱基督讲阿门，是咧表明迄是是啦，是确实，是肯定的。用阿门来归荣光伫上帝。所以保罗伊用即个来甲哥林多教会宣讲，而且伊最后做一个回应讲。互阮甲恁来甲基督结连，佮选派阮的是上帝。最后一句讲，伊甲阮看面，佮赐圣神伫阮内心做保证。主用看面，佮赐圣神，一直在持续迄个印证，持续迄个拯救的应允。所以兄弟姊妹，今日咱伫遮过即个太空节，拄则我有起头讲。有少年人也是遐对开讲节，阁有点仔疑问的人讲，咱就明明圣诞节知啊，2000年来咱咧欢喜乐庆祝啊，圣诞愈欢乐愈闹热，有真侪较商业化的拢已经用圣诞节伫遐咧卖商品啊，就做节目啦，看起来是安尼光鲜亮丽，但是咱抬杠。对咱基督徒什么意思？太空节上会当表达的因为伊是祭期啦，有4个礼拜久，所以上核心的一个标志就是咱伫港大道顶悬圣餐道顶悬所放的即个圣诞环，佮5支蜡烛咱是一礼拜加1支啦无有的人是5支拢甲放落去，点2支、点3支安尼当这个到底互咱什么款？印象甲提醒呢？若是对基督教的祭期来讲，毋是咱一般的年月日啦，咱旧历啊、新历啦，事实抬杠节就是真的教会祭期的开始毋是正月初一是对抬杠节迄个主日开始算。会当讲是基督徒的新年啦，所以咱已经是咧过基督徒抬杠节已经开始就是一年的开始这有点仔亲像咱。台湾人古早时代古早咱常听一句话讲，食冬祭圆就是过一年迄阵囡仔的时阵，是大人讲，你冬祭圆食落你加一岁较乖的安尼所以现代实行的即个所谓讲西元的新历，这是经过较科学性的迄个日子互世界拢通用，但是对基督徒来讲。咱的新年是对抬杠节开始，抬杠节伫迄个列丁文的原来意思是来临的意思啦，来临是咧听候耶稣的再临。这来临就是到遮看见2项的意思出来因为既然咱现在基督徒是伫主后咱拢知影耶稣降生所以你听候伊是对啦。但是更较要紧的是什么？听候耶稣搁再临，所以抬杠节有2个意思，是传统的祭期咧期待主耶稣的降生。但是咱若想着讲耶稣降生以前的故事，圣经无论是马太也是诗篇也是路加，事实正讲当时咧期待降生的，可能咱若想可能东方的博士尔，对吧？是迄个伫电影内底的西面啦当然甲耶稣的爸母玛利亚，伊讲恭敬领受即个抬杠的消息，其他的人模模渺渺也无清楚，伊只讲旧约米甲以赛亚这个所在咧应允讲有一位王要出世安尼，伊敢若期待但是伊并无有即款清楚的明白。颠倒是
东方的博士，因对久就开始坐落道行到伫伯利恒。所以，若真正有上原始的抬杠者，可能就是遮个东方的博士啦，吼。所以咱对即个教会的历史所演变过来，即个抬杠者，咱当然教会周报啦、牧师啦，安尼讲，但是到底对咱的信仰有甚物特别提醒，这较要紧。无即这期中世纪就编好啊呢，编好讲即个抬杠者咧。所以抬杠节应该叫做抬杠节期啦，毋是一日，是若要讲差不多1个月4礼拜。所以就是包括圣诞节前的4个礼拜，一般是咱拢知影讲用11月最后一个主日开始算，所以咱顶礼拜11月30，煞4个主日到圣诞节迄天。因为咱现在圣诞节迄个日，咱以早有一站咱拢无放假。所以一般教会拢是伫第4主日就庆祝啊，就是讲第4主日甲圣诞节做伙庆祝安尼吼。咱拄仔讲伫圣坛道顶边，咱有一个抬杠团，就是咱有即个亲像迄个松树啦，是青叶啊，甲伊编做一个圆圆的，顶悬插5支蜡烛。这5支蜡烛咱周报伫抬杠节咱有报告过，咱搁做一个复习啦吼。第1主日1支蜡烛是咧代表期待甲希望。第2主日，今仔日这个主日是准备甲信心。第3主日后礼拜，咱要举行洗礼圣餐是宣告甲喜乐。第4主日是启示甲仁爱。直到圣诞节，也是圣诞暝，点到迄支中央的蜡烛。头前4支大部分一般习惯上拢用紫色的啦。最后一支用白色的，较大支安尼吼，代表救主的降生。嘛上天讲哇，5支蜡烛的光拢点到，是代表光渐渐临到，搁完全。所以咱知影讲教会有真侪布置吼，拢有迄个属灵的意义啦，有迄个属灵的意义安尼。这是咱所有看咧上抬杠团啊，也是抬杠节图片吼，咱知影讲迄个蜡烛咧点。毋是点一个意思，是你一个主日，用什么款的心思来期待主的降生，期待咱的主降生。兄弟姊妹，伫基督教节期内底颠倒是圣诞节是一个闹热欢庆的，但是若较有属灵意义的是抬杠节，是过活节，搁圣神降临节。咱家称呼过这是基督教信仰的3支条啦，是营造基督徒信仰甲生活的重要迄个元素伫咧。所以抬杠节连续到伫圣诞节，这是一个灵修的过程，是一个检讨，也是讲复习家己的信仰的过程。这信仰毋只干那是讲迄日闹热庆祝，有的教会较早。较无迄个自信，也是讲迄个5、6节福的时阵，足爱大家演戏足好的记忆。但是欢乐了后，迄个拯救，咱爱去持守着。但是咱拢知影，对台湾来讲，因为咱毋是即个基督教的国家所以即个节期常常互忽略去，商业化啦，偏离主旨啦，咱所无去注意到迄个深刻的信仰反思。去塑造迄个救恩的内涵。但是感谢主，咱的教会对伫这个节期，咱有配套第一个配套就是讲，咱伫迄个受难周、受难节进前，咱有40天的禁食祈祷。这就是甲过活节、受难日迄个灵修延长40日，迄是传统基督教的一个信仰的。这意念，咱伫即个抬杠节前，咱嘛是有21日的连续禁食祈祷，这拢是有一个深刻的意思，毋是迄个节目安排那听，是要互咱来细致来思想耶稣基督来到世间的意思咱兄弟姊妹，抬杠节
伫教会中，我拄则有提起，伊是到第13世纪、中世纪差不多700年前才定落来，所以教会世纪的演变是有一个演进性，毋是讲一个定落就开始所以抬杠节放伫圣诞节前，叫做守抬杠节，有两个无共款的传承啦这个传承我拄则已经小可提起，我是讲咱大家来思考，这两个传承到底是什么意思？第一个传承，伊重视有备。有备的意思是安那？主降生毋是随随便便的，我是要用金只火解做祭祀活动的中心。咱知影伫咱这基督教遮侪教派中间，有的教派、有的教会，因的教义无咧庆祝圣诞节。无咧见到咧，伊讲迄个欢乐无够虔诚，因为主耶稣来世间是要受苦的你敢若欢乐，好像就讲你着这恩典拢便便啦拢毋免付出代价所以有种提醒，有的较特别小宗派因无咧过圣诞节呢所以伊就是爱用传福音、用受苦、用禁食、用悔改做祭祀活动。但是，一般大部分现在教会拢较属伫第二项啦强调听候佮欢迎因为耶稣降生啊快乐都迄个耶稣降生迄个故事太精彩这嘛受到西方，特别是主流教会因伫基督教化了后，用即个祭祀来庆祝啦、来闹热啦、来食物件啦来办活动啦慢慢就感觉讲，好像就用即个欢乐做主调就对啦兄弟姊妹，听候欢迎重视毋是毋好，但是当咱庆祝了，到底目的是甚物？人若是伫罪的中间会受苦，咱所期待是主耶稣的降生甲拯救。所以兄弟姊妹，有人甲即抬杠节这4个主日，用即个纪念耶稣的拯救做主调因为耶稣出世毋是伊拯救的开始是伊后来出来传福音，到伫伊受苦，伊的拯救才完成所以用这4个主日，有人用安尼甲表示讲：第一，纪念主道成肉体，耶稣降生，但是重要是伊降生的目的是甚物？主真做人。第二，纪念主的死。第三，纪念耶路撒冷受毁坏。第四，知影耶稣基督要搁再临，带来审判。当然，咱若是对现代台湾的教会来讲，一般拢是较倾向伫即个听候甲欢迎啦咱甲迄个悔改认罪，拢放伫咱拄则讲的受难日进前的40日，用迄个来做灵修大斋节嘛大斋节安尼来举行当然这无啥物对甲毋对，是讲互咱有一个提醒，抬杠节毋只干那单纯一个欢乐、吃大餐、快乐party 安尼那听，抬杠节嘛是一个安静灵修、思考主来世间的意思。就像咱听候一个人来，到底是干那欢喜甲庆祝请伊食一顿安尼呢，还是讲你来是要甲我帮忙什么？你要对我带来什么款的改变所以兄弟姊妹，抬杠节上重要的信息是，咱的主道成肉体，成做世间的人。教会信徒，咱大家深深来思考主耶稣降临的目的，而且借着这抬杠节来思考耶稣基督伫一生中间伊所行所做伊的教训。所以咱无论是进前的21天，咱的这个禁食连续祈祷，也是这个抬杠节的祭期，咱会晓中用悔改的心反省家己，咱的信心、咱的愿望、咱的确信，是毋是合于主的旨意？所以兄弟姊妹，当咱安尼想了后，欢乐庆祝，咱已经自然就有但是咱若是有一个深思的意念，讲咱这是后现代咱是现代，耶稣已经降生，咱知影，咱要期待的是主再临所以抬杠节第二个意思是还未完成的，叫做抬杠，是抬
等候咱的主再临，迄个拯救，迄个完成。耶稣已经通过伊的受苦、定死、实嘅过活，来实现伊拯救的确信。但是完成是主要搁再来，主要搁再来施行审判。兄弟姊妹，抬杠者，咱拄则有讲，伊的元素吼，伫信仰中重要意思，重视伫即个耶稣基督的再临。迄个再临提醒讲，咱的主要搁再来，咱要活伫即个耶稣降生拯救的应允以后，即个人类是处理耶稣上天以前，甲咱讲迄个伊要搁再来即个应允中间，咱还搁伫啊2000年啊，咱基督徒爱提醒讲，咱要听候主耶稣要再来。当然嘛有迄个较极端的教派，讲什么阵主要来啊吼，伫咧历史上发生足侪遍啊吼，讲什么彗星来啊吼，就是伊要来甲咱接啊，台湾嘛几若遍吼，什么1995啊，遐危言耸听的，煞毋是咱的信仰，是迄个我随时备办好，亲像在小路咧听候，惊驶要来，迄个备办心，所以毋是什么阵要到，咱知一定会到，但是你有备办好无？这是咱基督徒上要紧的部分。所以兄弟姊妹，抬杠者，咱若是咧听候主耶稣的降临，咱就是检讨家己啦。除了咱拄则讲5期大节，伫迎接圣诞节迄款的快乐愿望，而且咱嘛是另外甲这5期大节，伊的意思转变做较深沉的信仰上的反省。第一，愿望反悔。认识咱的信仰，接纳搁较主定心立约，意思是这5期大节拢会当表达出无共款的意境啦吼。你属灵的境界，这拢是真水真好的学习。所以咱听候耶稣的降临，那抬杠者，咱就毋只干那讲，哇，大家无用伫较早要哪庆祝圣诞节。我会记得早前吼，因为咱讲物资啦，也是人员无啥够。我会记得咱富强教会较早期，咱会友无遐尼济，逐摆若要庆祝圣诞节，迄是无用啊，因拢迄阵人咧无用啦，无用嘛毋知影讲耶稣降生到底，袂有人去想，敢想讲这节要安怎安排，这诗歌要哪唱，要演戏的人伊直咧偷听，讲毋知要演互较好安尼，像马大安尼就对啦，一直无用，到底有像马利亚听候讲主你要对我讲啥物无？即摆咱已经继续好势，咱教会无共款的团队，无共款的侍奉单位，大家拢按部就班啦吼。咱安尼搁较会通，互咱去需要，讲咱只热心准备圣诞节，这是应该，但是而且伫这个时阵爱检视反省，咱是毋是已经准备好要迎接主的再临？主再临，我要庆祝伊降生，伊再临我有准备好未？期待。咱照着抬杠者回顾主耶稣的降生吼，咱定心立志，咱甲主会契约的关系。你有想起着你初信接受主，迄个契约，后礼拜咱要洗礼式、坚信礼、信仰告别，迄毋是一个仪式来听。你已经对细汉就来教会，也是你伫几年前你决志要信主，你有甲即个契约深深确认无？所听候的事，毋是已经过去的，迄已经真做事实，是要期待迄个新充满新奇佮希望的未来。所以兄弟姊妹，咱透过这个节期，咱有时烦恼的一面，咱搁较用较严肃的、较正式去省思，讲面对耶稣基督所应允再临，伊所带来互咱的挑战。这再临，互咱什么款的提醒呢？咱是不是有尽做基督徒的本分，把这个拯救的消息传互更较侪人知影？伫耶稣再临的中间，主所互咱提醒是讲，你有看见你的社会的周围，伫夭伫苦难中，遐个无望、无愿望的人的中间，你有带来
迄个五望的信息伫遐无？伫即个世界顶面，我拢尽我的气力，看见世界即个战乱，即个社会的公义无当发，伫咱实施，也是看见真侪咱人的社会所看迄个无公平的事，咱有通去参与伫迄中间，带来迄个和平甲五望的记号无？这个拢是咱要听候准备耶稣再临迄个条件。而且咱要迎接伊，毋是伫遐静静等，是要用咱的气力、尽咱的本分，成做基督徒的款式。所以最后，咱要三甲提醒，咱拄啊好，即个抬杠这期是咱迎接50禧年的一个热身啊，准备，因为咱即个抬杠这过，圣诞节到，咱要举办一个。迎接50禧年的跨年的祈祷会，我期待这是一个连续的，你拢参加有着，对有着阵，是要迎接这50禧年。兄弟姊妹，咱知影抬杠节是咱领受迄个5万甲应允的节期，同款，咱福祥教会迎接50禧年。咱所迎接是拯救的应允。搁一遍，伫咱的心思内底，毋是讲单纯庆祝闹热。咱伫明年，咱50禧年伫下晡，咱要举行即个年度研讨会，所有遮个重要的即个同工代表，无论是中级，无论是即个小组长，也是遮个团队的首长，拢要做伙来做伙整理，做伙备办明年咱50禧年。所要来骗互上帝，咱的主的礼物是甚物？所以，迄个核心嘛是伫遮，迄个拯救的应允，伫咱的教会兄弟姊妹中间，咱有确信，而且把这拯救的恩典分享互更较侪人。所以，咱爱对世间人来宣告蒙恩的福音，蒙恩的福音。所以，兄弟姊妹。今年咱49年，咱进前伫楼骹的迄个大即个壁中间有放着讲，这是一个听候安息的年啦，备办好。我也期待咱兄弟姊妹，咱伫听候安息年，咱来警醒，主要搁再来，用5望，用火做，用任性，用接纳，甲定心立足。所以咱明年，咱除了一寡较闹热的庆祝以外，咱所举办真侪项，迄个事工的分享，迄个招正教会做伙来敲吹，咱福祥教会领受到甚物款的恩典，咱毋是家己满意，是咱要招正教会，大家做伙来努力，来追吹迄个见证耶稣基督救恩，见证福音，即个应允。咱5望要得到，也招正教会兄弟姊妹，大家三甲来学习。5望咱福祥教会是个装备信徒的教会，门徒的教会，是一个起造教会，互伊更较勇壮。咱尽全力来宣扬主的福音。兄弟姊妹，今日主题是拯救的应允，世人蒙恩。你有得到无？还是你有？将即个得救的5望甲确信传互边仔的人无？即个道理可能你的理解有完整，也是清楚，但是你要用人听会清楚的话、白话，也是用你的行为、你的见证，你甲这个社会、社区、亲人、这个同事、这个好朋友，用主的听。通过你的关怀，将这个福音传到伫因中间。咱大家三甲有份做伙彼此来勉励。抬杠节闹热庆祝是应该的，但是咱更较严肃去思考咱的信仰，咱甲主中间的关系，甲这个契约，咱欢喜伫主搁再来的进程，咱已经庆祝耶稣的降生甲拯救，咱更较确信主再来的时阵。我要受迎接，到伫伊的面前，互主来称呼讲好，好过尽忠的萝卜。
你是好的门徒，你是有照圣经的教示来行出耶稣基督的款式，行出印证宣扬福音，迄个福音的脚步是水阁好的。咱用这个心态，咱的迎接主降生，也迎接咱的50禧年，咱要三甲吟修圣诗，来回应，做伙来祈祷，然后咱有一个